肤色不一样，这我们现在看，有白种人，有黄种人，有红种人，有黑种人，肤色不一样啊，种类差别就更多了，男女老少，各行各业。如果再扩大到一切生物，陆地上的动物，大海里面的动物，这个形色种类差别太多太多了。先把这些现象说出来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差别？佛在下面说了，如是一切，这个一切不但包括我们刚才讲动物，还包括植物。还要包括矿物。真的是个别不同啊。矿产的蕴藏种类很多啊，有些被人发现了，开采出来，这个地区富裕了，像石油，那么诸位要知道，各有还有实际因缘也个别不同，你比如这石油，这个矿产，如果200年以前被发现开采出来，有什么用呢？一文不值。为什么？那个时候没有汽车，没有这些动力啊，它不没用处啊。今天科技发达呢，利用这个做动力啊，这个发现变成珍宝了。这就晓得，矿物蕴藏在下面说，开采有时间因缘。那古时候有啊，一文不值啊。所以你仔细去想想，这个宇宙之间呢，一切事物的复杂性。